人和人相处太久会麻木，会失去当初的激情。但你要知道，平淡是真，轰轰烈烈是走过场，一辈子不离不弃，每个人都希望是这样的。但路上变心的人太多，违背誓言的人太多，你可以为爱找一万个理由，也可以为不爱找一万个理由。如果一个人变了心，十头牛也拉不回，因为心已经走远，拉回来的是身体。一个人之所以快乐，是因为把痛苦放下了。一个人之所以痛苦，是因为把快乐忘记了。痛苦不会太久，又怕抱着痛苦不松开，还以为那是一个宝贝。痛苦一辈子，其实是自作孽，不可饶恕。你不看远方的风景，那么就看脚下的风景吧。如果你听不到幸福的声音，那么就让自己变得安静吧。懂得转弯的人都是幸福的人，因为他们发现窗外的风景不美，就知道开门。人生在世，没有无缘无故的遇见，也没有平白无故的缘分。其实我们所遇见的人，都是今生该遇见的人。人要学会为自己而活，不必太在意别人的眼光和看法。别人不是你，你也不是别人，谁也不知道谁曾经经历过什么。不懂你的人，别解释。不爱你的人，别在意，自己开心幸福就好。该来的会来，该走的别留，一切顺其自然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